你讲我是菜龟婆，你是啥？错吗？3天不洗澡，我有错吗？你知道人家3天没洗澡啊？肯定啊那就别讲哦，还肯定呢。看，我要去老虎城，好久没有来这边了。刚好找到了一个车位，90多秒，你站过来一点吧。找到个车位在这边可以停。哇，我真的好久没有在这个地方落脚闲逛了。刚来台湾的时候，那时候我老公还会经常骑着机车或者是开着车到这边来喝个下午茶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睡好中午觉之后呢，是要来这边找一位朋友拿东西的。那我记得刚到台湾的时候，到台中的时候呢，那时候我在这边拍了歌剧院发到大陆的网站。这边楼梯。那有大陆的网友就说，这是台湾的哪里啊？那居然这么繁华，就是很新这样子。那就有一些住在台湾的一些网友看到了，就说，台中哦，就那一块地繁华而已，其他的都是破破烂烂的。但是我看了，其实心里面不是很舒服。我觉得每一座城市呢，它都是有新老旧的房屋，就是有重新规划的一些区域嘛。就在中国大陆那也是一样的，也有一些很老很破旧的房子，因为那还没有进行改造翻新过，所以呢当时我就很不开心，也不是说超级不开心的，就是说我当场就想要反驳他这样子。中！还在转。那边玩娃娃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我朋友每一次来这边，然后会带上他的小孩，因为这边很好玩，有很多小朋友玩的。第一次来到老虎城逛，还是跟一位老乡来这边，在 Zara 里面买衣服。那时候我就买了一条裤子而已，其他的我就没有再买，因为没有看上我的尺寸，也不太合，因为我个子比较小。这一栋就是在高速路上，然后还有很多那个什么就会拍到的这一栋啊。好了，回家了。好晒啊，晒爆了！在高速公路上也会常常看到这一栋。你讲我是菜龟婆，你是啥？我是菜龟婆，你是菜龟仙。他的菜龟婆就是菜瓜布、菜龟婆。同志们，冲啊！冲！超跑！不要在这儿来，不要来！因为等一下我们是要右转，早点切到这一条道来，可以吗？左转呢，右转。等一下中岭是不是要右转？那么远就切过。对啊，我要早点做准备嘛。有机会就早点切过来。我们车技不如人，有机会就早点做准备。我发抖，你刚才早点做准备有错吗？我有错吗？我有错吗？打电话回去你老乡去问那个雅雅。我又没他电话，我不认识他，我还打电话问雅雅，问老乡啊。雅雅又不是我老乡，人家小薇才是我。什么老乡啊？你们他们几百里远的不了，起码1000多公里远，没有。哪有？雅雅是你们贵州的。雅雅是湖南的。哦。那个有错吗？有错吗？才是我们。我有错吗？3天不洗澡，我有错吗？你知道人家3天没洗澡啊？
肯定啊。你小别讲哦，还肯定呢。你看到人家有没有洗澡哦？你住他家哦。你说一个女人这样，这个时间很难得让她会上枝头，她不当凤凰去当赢家。他有当凤凰吗？在台湾不是当凤凰，不然能让她这样叫。那我也是当凤凰哈，我也写乡巴佬。以后等我到了10万订阅的时候，我就要把我的频道改成乡巴佬，所以你们以后要叫我叫乡巴佬。乡巴佬，我觉得这样挺好的。以后人家要喷我，我都已经是乡巴佬了，你还要喷我？你有没有搞错？我已经是乡巴佬了，你还要喷我，对不对？我讲的有没有道理？他也时不时就哭啊，在直播间里面哭啊。茶余饭后呢，其实我们现在都是网络时代，就是说我们都会拿着手机去在网上去上网，那多多少少会知道一些新闻啊，或者是一些事件啊，所以都会去聊一下别人的八卦。之后呢，我们就是去准备一下我们冰箱里面要缺的东西，还有厨房里面要缺的东西，要买的东西，去菜市场去补货，然后去超商里面补货这样子。有朋友说，他说他之前是住在台中南区这边，那后来他们是住在那个七期那边。他一直认为就是在南区的生活机能其实是蛮好的，就是要出门买吃的很方便，走路也可以到达。那至于住在七期的人呢，我也不知道他们的生活机能是如何。是这样的。停进去哦，对吧？对呀、就过停车会了，你要停车。鸡蛋、酸奶，你要买什么喝？我要买零六喝豆浆吧，或者酸奶吧。豆浆没什么好喝的，少数想喝的。是的。香蕉便宜了，这样一袋50块。我买一个这个黑芝麻豆浆，再买一个酸奶优酪乳。这个买一送一，我们喜欢吃这个米。初雪美肌这个米我们感觉比较香。好，再2盒鸡蛋给人。好，就安尼啦。再来4瓶可口可乐，好了，就安尼啦。没多。我一来到台湾台中就住在南区这里，所以我对这边的环境已经非常熟悉。如果说有一天要叫我离开台中的南区这一块的话，我会很舍不得，因为我觉得在这边生活的机能对我来说很方便。好啦，我的影片到这里就结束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